届风台带来大风，丰原乡的王景渔港已经出现了大风浪，规个渔港是空落落，敢若美食区的一间蚵仔煎伫咧营业。拢空空荡荡，剩你一大娘诶。固定的点都一定要做啦。用规个拢会知很破啊。啊，你拢几点来？我7点就到去。哦，7点就爱到。原来伊是咧赶人客的订单，250粒的蚵仔包甲虾仁包，只好会早啊7点就来做工课。客人袂当等，那家己买无来，出别人呢。哦，我都无当卖啊。无送送就无安尼就对啦。嘿啦，因为内底阮甲讲无，阮无爱学风台，风那么大，太危险了。除了有人伫咧趁风台钱以外，台17线的风汉路，今日会早9点左右嘛，因为风伤强，甲青电的电线吹甲落甲规裤骹，好佳在伫咧警察的协助甲台电的处理之下，已经恢复了供电。记者做建议，丰原采访报道。